很浓郁的椰香味，又清润又好喝。海椰黄沙参薏米乌鸡汤。秋季干燥，上呼吸道很容易感染，如肺背伤、会咳嗽、口鼻干燥等等，所以秋季要养肺。海椰黄滋阴润燥，沙参清肺生津。这个汤非常适合在秋季喝。这是今天的全部材料。乌鸡焯水后，用清水洗掉血沫，这样煲汤清亮又不腥。这是处理好的乌鸡肉。海椰黄滋阴润燥，让汤更香。沙参滋阴清肺生津。薏米利水消肿健脾。姜1块去腥。加入2.5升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在最小火煲90分钟。90分钟后，加入盐调味即可。汤清润好喝，一家老小都可以喝。